这一节我们一起来学习画一幅折枝花卉杜鹃花。杜鹃花又名映山红，我们先用大号尖毫毛笔调出偏淡的曙红色，笔尖夹取胶中的曙红色，中锋用笔压笔画出花瓣花苞，收笔时要有提笔动作，两笔画多笔完成一个花瓣，侧面盛开的花头要加花托，用淡的曙红色即可。对于花瓣形状不满意的可进行复笔，绘画时注意花头的方向和花瓣的宽窄大小变化，根据花头姿态在花头周围用花青加藤黄调出绿色，画出叶片，叶片集中在花头下方，注意好叶子之间的大小变化。接着根据花头和叶子的位置，用中号尖毫笔添加花枝补充叶子，花枝用墨色和赭石色调出，也可直接用墨色，枝干上稍微点些苔点。如果画面哪里看得不舒服，可以自己调整添枝加叶，灵活运用。我们画的属于折枝花卉，折枝花卉不写全株，只画从树干上折下来的部分花枝，常见于小品、扇面画等。杜鹃花有一个美丽的传说，相传古有杜鹃鸟，日夜安宁而可写染遍遍山的花朵，因而得名。用胭脂色画出花丝和花样以及花瓣上的斑点，点斑点时注意疏密大小。杜鹃花一般春季开花，每簇花两到六朵，花冠豆豆形，有红、淡红、杏红、血青、白色等，花色繁茂艳丽，花株全株可药用，为著名的花卉植物，具有较高的观赏价值，在中国江西、安徽、贵州是为省花。再在花心空白处用淡红黄色补充花蕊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，动下你发财的手，长按点赞3秒，给我的视频来一个强烈推荐。我们一起学习中国画，弘扬中国传统文化。叶子在半干状况下用勾线笔淡墨勾勒出叶脉，这是我的家，这是我的爱，是谁的柔情你相信又相爱，这是我的家，这是我的爱，勤劳的双手共创幸福的未来，这是我的最后调整画面，丰富画面。我们在右上添加只黄色蝴蝶，也可根据自己喜好画其他颜色的。最后入场款，这幅画就算完成了。这节我们就学画到这里，有什么不明的欢迎留言评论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加点赞关注加评论。